你来到重庆坦白，我是欧重庆。今天邀请到我香港的好朋友，他是著名的总编郭一鸣，郭总编，郭总编好。你好，我教授。对，郭总编，我们看到啊，蓝绿的攻防啊，在一选完正副院长之后呢，立刻就已经拉开架势了。但是紧接着是马上是农历过年要到了，这时候呢，蓝军必须运筹帷幄啊，要攻向哪个点是对民众啊最有感，而且呢，民众急于想知道答案，并且呢，要拿到所谓的正义。那么这里面呢、莫过于是高端疫苗案，因为它涉及到可能是数百亿美元金额如此之大，而且参与的人呐、恐怕不止数百人，因为上上下下达到千人是完全有可能的。那么您认为韩国瑜所主掌的这个立法院会不会真的透过整个党团，包含傅昆萁所作为总召的国民党的党团，会不会真的从高端疫苗这边来作为一个凿开的关键洞口，来作为两边政治攻防的关键的滩头呢？郭总编。王教授，这个蓝营在大选期间呢，其实关于这个高端疫苗的这个事儿呢，也是一个当时在大选的时候来攻击、打击绿营的其中的一个有力的一个攻防的一个主要的一个题目、一个话题。那么现在呢，有机会了，有能力了，就是掌控了立法院的这样一个龙头以后呢，有机会来设定一些议程，甚至来主导一些话题啊，立法院的讨论的一些议题话题，那么当然，那必须这里面呢，国民党必须要向选民有所交代，而且这个问题呢，我也认为这是一个好的问题。为什么？首先，他的这个黑幕非常的这个涉及到这个体量啊，就是金钱的这样一个金额呢非常大。第二，涉及到人很多啊，这里面呢有层层的各个层面的各个环节的人呢，都从里面呢利欲均沾，大家都分一块儿。这里面呢一展开来，一打开来，足以来揭露暴露在执政的这个小英这个蔡英文的这个团队里面啊，你包括当时赖清德也应该是有一份责任的啊。这样一个团队，他们如何来把台湾民众的健康、台湾民众的这个抗疫患变成自己发财的机会，分赃分赃的这样一个机会，我觉得这个从这一点来切入是非常好的。那从这个切入以后，把这个剖开以后呢，让大家看到真相。这些执政的，这个蔡英文执政的民进党，在过去的8年呢，是如何吃香的、喝辣的？老百姓的这个民膏民脂是如何变成进到他们的口袋里面去的？所以这个话题，这个切入，我认为非常好，应该成为第一个话题。欧教授。是，那我们看到啊，民众党啊，他本身党主席就是医生，而且呢，他还在不分区立委里面排进一个非常支持陈水扁的医生，也就是陈昭之。那么您认为啊，在柯文哲跟陈昭之这种特殊支持的特殊绿，也就是他支持的是属于陈水扁这一系的绿，显然呐，就和蔡英文是不同调。您认为这两个医生啊，当然也了解疫苗到底有多大的问题，他们呢是会跟着整个国民党把高端疫苗掀开而追打呢，或者他们又会做政治盘算，最后高高举起，轻轻放下，来做一个另类的魔鬼交易，也就拿高端疫苗去换陈水扁能够被释放出来呢？郭总编。您这个话题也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值得注意的问题，就是陈水扁和民众党柯文哲、民众党的一些立委他的关系。这次的阿扁在这次的大选里面呢，他究竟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阿扁不管怎么样，他在绿营里面他有他的这个地盘，或者说这个地盘不够量不够大，但毕竟也是一块地盘，还是有些人要跟着他。不管，阿扁变成了这个大贪污，这个变成了一个所谓的这个囚犯，这些人都一直跟着他。那么这次选完以后，民众党的和阿扁的，或者说扁系的这些人的这个关系，会不会转换成民众党和民进党要价讨价还价的另一个资源和筹码？
这是值得关注的。但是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大部分的台湾的民众并不认为这个啊应该啊像一些民众党的这些要求一样，就是他们并不同情阿扁。他们对于阿扁的这样一个这个人的他的本质和本性是非常清楚的，所以大部分的民意呢是不支持，比如说要想释放阿扁啊，或者甚至阿扁认为他要平反啊等等。我认为这一点来说，民众党起码他不会公开这么做。至于台底下如何和民进党进行交易，我相信一定会。为什么？过去的这个龙头大选的这个情况，包括蓝白河的情况，我们都看到了。这个民众党呢，应该说这一方面他是很乐意而且擅长这方面的操作的。或者说，是那如果针对高端疫苗呢上面的贪污案，以及高端疫苗上面呢可能产生了很多人人命的问题，跟全台湾人民的健康问题这个部分，您觉得柯文哲和陈昭之会站在医生的立场来捍卫所谓疫苗里面的应该有的正义吗？霍总，我想，这一点呢，基本来讲，他不会啊，在民众党或包括柯文哲，他不会和去维护民进党在高端疫苗上的那些，这些重重的黑幕，不会，至少公开是不会的。这一点呢，我相信从政治伦理来讲，他也必须这样。作为一个在野党，事实上他也没有必要这么做。另外的，您刚才讲的，他公开的，或者说在这里面呢，可能会成为在这个问题上，像追责、像揭露黑幕里面，他很可能在这个问题上和蓝营和另一个在野党一起来向执政的绿营来进行施压。但同时呢，因为他又有一些其他的一些考量，包括您刚才讲到他在和绿营内部的一些人脉等等这些交易上呢，他可能他的取态，他的这些比如说他掌控的一些内幕，他未必去得很近。我相信蓝营会去得很近，就是会全力以赴的去揭露这个内幕，而白党、民众党在这方面呢，会是他的一个同盟军，但同时取态却应该可能是有些保留。我得说，是感谢郭总编精彩的点评，相关问题我们会再来找专门的时间请教郭总编，谢谢郭总，谢谢我得说。